今天这個老哥厲害了啊，他把他的轎車改成了一個露營車，用轎車改床車大有人在。但是這個老哥的動手能力非常強，給他安裝完星兆藍的兩電三充系統，仔細的給朋友們分享一下，看看他是怎麼改的露營車。這一套是充電樁充電系統啊，把它放到移動電源旁邊就行了啊。這個呢是和充電樁轉接頭呢，充電樁的轉接頭，這個和它是一套，這是外充電線。每個人有每個人的改裝理念，每個人有每個人的玩法，當然了，每個人的動手能力也不一樣。這是行車充電系統啊，都限速了。10平方，我們自家團隊團購星兆藍移動電源，我專門從工厂那邊申請了10平方。有很多車友没參加團購的過來讓我給幫忙，還有那個線細的我實在受不了。對，6平方的，三元花人是吧？對，6平方的，這是10平方的，這個線太粗了。按說還就得10平方，這个你得。对，這個非常非常重要。對，每天早上5點半給車友們幫忙，車友們呢也都是提前1天到，早上起這麼早，全當每天的鍛鍊身體了。有了這種想法，或許我會堅持更長時間。人總要有一種寄托才行，是不是朋友們？行了，你這個車比較特殊，我是從裡邊往外穿的鐵絲，這個鐵絲的這個前面打了個彎的那個地方是在裡邊，必須先把紅黑線穿進來。哦，對，哦，必須要先穿紅黑線。哎，對，我之前都是從發動機艙往駕駛室穿，這一次呢正好相反，你的轎車沒辦法，為了安全呢，穿線必須從裡邊往外穿是最安全的。天天給車友們免費幫忙安裝星兆藍兩電三充系統，說句真心話，很有成就感，能夠讓車友們能夠很順利的實現3種充電方式，能夠給他們解決這種問題，真是滿滿的成就感。說實話，要不是我的腰不是太舒服，否則的話那更沒什麼問題。關於這兩電三充系統的安裝，不要以為就是穿個線這麼簡單，有的車友剛一開始也是這麼認為，當自己親自想動手的時候，就感覺到非常的難了，沒辦法又過來找我。遇到這樣的車友太多。好了，安裝完畢，大眾邁騰這個轎車確實要比 SUV 安裝這個難度係數要高，也是從這個地方穿線，非常窄，必須鐵絲從裡面往外穿，正接正，負極打鐵，沒什麼難度。怎麼接這個線，我估計你應該看視頻了哈啊。拆開你去演示一下，哎，演示一下，找充電樁找市電都可以，必須電就從這個地方進去了。所以說你非要從前面還要再打個孔，有這個必要嗎？打開就行了。對，打開不對，打開以後接好以後，把發動機艙蓋還可以蓋上。哎，把線取開，弄好以後看我跟你說啊，弄好以後把它塞到裡邊。哎，哎，然後你蓋這個發動機艙蓋，我看看。哎，對，就這沒事。哎，你用力不怕，這個線是壓不壞的，知道嗎？我看看，哎呀，你看看，非常棒，你看看，行，這個也不怕偷，對不對？別人拽不走。這四電。好了，市電和充電樁都可以用，碰見充電樁加個轉接頭，有市電把這個轉接頭拔掉。原來這個老哥想安裝一台並聯空調。你裝那個並聯空調，本身你這個轎車，我跟你說，你玩一段時間，你保證想換車。你不要說你不換，我把話撂這兒。很多車友都是這個玩個1年2年，就想換大點了。因為什麼？長期自駕遊就越玩越喜歡，現在都想自駕遊出去，無論是利用自己的私家車。但是我的建議就是，先僅有現有的這個私家車先玩着，邊玩邊去總結經驗，邊去感受一下自己是不是喜歡。如果說你一旦愛上以後，你保證想換車。你不要說你不想換車，你即便這個車暫時沒賣出去，你都想在家停着再去買一個，哪怕你買一台2手車，就想買一個空間大的。每個人絕對都是這想法。還有一個，還真沒有人不喜歡自駕遊玩，尤其是這種方式，因為什麼？它出行的成本很低，我自己解決做飯，我自己解決在車裡面睡，這一下子兩個大的這個開銷省去以後，剩下只是僅僅的油錢。還有，我們基本上自駕的經驗就是不是太好的景區啊，我們從來不花錢進去。所以說我跟你說嘛，你現在裝這個駐車空調，你說有道理嗎？你知道裝好以後再恢復，它要切割你的管路，你知道嗎？
焊接切割，前面拆的是一塌糊涂，价格多少钱？4000块钱是吧？啊，你等到拆恢复的时候，还有一个打个比方说你换车了，你想把它装到另外一台车上去，一拆一个价，再装又是一个价，两个加起来多少钱了？你走了一个大弯路，再加每一个对你再加个那个，拆船又得2、3千，2300。你这等于是走个大弯路。我不是劝你，我并不是诋毁这个驻车空调不好，我只能说它的成本太高，不合适。每个移动空调解决的问题，你为什么还要大费周章把车拆的这个一塌糊涂？一个驻车空调才多少钱？1000多块钱搞定了。你说你为什么还要再花这么多钱呢？这移动空调没法放吧？这是移动空调，你为什么不能放？这个地方能不能放？你加一块板，你直接啥时候用手把它放上面似的，它是个手提式的。打开点窗户，这地方做一块板，那个冷风管直接就对着里边吹了。你何必呢？你何必要是？明明1000多块钱解决的问题，他花个5、6千、7、8千上萬，以後你換車了，你保證你絕對不捨得。你聽我跟你講這個道理，對不對？你下次把這個車賣掉，你絕對不捨得把駐車空調一些都給他了，因為你家的駐車空調是不算錢的，只算車的價。你說你合適嗎？那空調不加行不行？那你自己那需要你自己感受。如果說你自駕路上你感覺的，哎呦不行，我受不了。我跟你說，暫時不要考慮空調。人家也是的，你當自駕出去1趟2趟，感受一下。哎呦，不行，我這一趟回來不行，熱受不了了。那時候你就知道你需不需要。有時候呢，也有可能回來，哎，挺好。我這一次自駕我去的哪個地方，我感覺挺好，你就不需要空調。但是呢，夏季都是盡量往涼快的地方去。對。但是你再往涼快的地方去，它也有個路程，不是嗎？這個時間段不是嗎？就看每個人怎麼去想。我之前你看我自駕算今年7年了，我也是剛加了個空調，我之前也沒有加空調，對不對？我很熱天，我為什麼要去很熱的地方？我不能去涼快的地方嗎？或者說我很熱天我不出修了，我啥時候涼快啥時候弄。對，哎，每個人理念不一樣，沒有對錯，你只要自己想弄，那就是需要的，對不對？是這個道理吧？哎，手提式的，直接是一體機。這邊出熱風，這邊就直接出冷風管，直接伸到裡邊。你自己做一塊板，把車窗往上一降，把它頂住，開2個圓孔，直接不就奔裡邊去了？是不是很簡單？你說我說的對不對？既省錢，我這個空調我拎在什麼車上，我直接就可以用。就你說這個，就是我要買個大點的，叫你換個這輕客也可以用。那你要換輕客的話，那就必須擁有那種分體式的制冷效果好，空間大了。一想你空間大了，它制冷量還這麼大。像這個 SUV 也好，轎車也好，最適合就那個一體式的空調。說實話，哎，它的制冷量在1300大卡到1600大卡，我那個是2050大卡，知道嗎？明白了吧？我看你這個折疊自行車，我自駕路上必須帶它。對，你看，我現在也考慮到了，找到一個好的駐車地以後，我騎着自行車可以去轉，還能鍛鍊身體。對。你看，昨天下午搁這騎了一下午，玩唄，手一呼就轉一圈，太實用了。不行，你這個輪是20輪吧？20的，那看來只能用20輪了。哎，昨天不對哦，20輪。昨天我還看一個，他們不能再用22了，22有點大了。22大，這個都有點大。看20輪，有電源解決以後就搞個折疊，這個人叫什麼代駕的呀？那個小車。我有電池，我用了幾年？可以吧？4年壞了，電池壞了。我一問多少錢？1380。別弄電動嘞。少，我不少弄了，還得用自行車。自行車在外面騎着鍛鍊，騎着鍛鍊身體。我這邊還有煤氣罐。對，液化氣罐是必須的。煤氣罐。我是5公斤的液化氣罐，必須，我喜歡。你也加了個套了吧？對。哎，聽我的沒錯，我是用什麼？我是用一個大旅行包。就這站。哎，不錯。哎。用那個電的。柴火爐行嗎？柴火爐到郊區就可以用，你想用就用，但是呢，基本上現在都是禁用明火。因為我車太小，把兩邊離禁用明火，抓着就罰款。所以說你聽我沒錯，就先僅現有的車輛玩，可以玩去感受一下。關於駐車空調，回去你自己再考慮。我只是把我的想法和我的實際的這個經驗感受，分享給你，是這個道理嗎？這是一個大事兒。你要不說，我駐車空調，開着車去上這個。我不詆毀駐車空調，我並不詆毀那個並聯空調，但是呢，確實使用率對我來講，我的理念是不高。因為我們不可能每個人把車你能玩到爛，你一旦裝上以後，你再恢復你找誰恢復？你必須找人恢復，找人恢復又是一筆花銷，你裝到另外一台車上又是一筆花銷，你想一想，而且那個功率太大了。你知道那個手提空調多少瓦嗎？500瓦以內，350瓦到500瓦，
那你看我那个车怎么弄？你这个车不要说了，2排座椅只要能放平，就是放不平，放不平去海绵店找。等一下，我先给他测试一下啊，我回头我帮你看个车啊。来，启动车辆，启动车辆。对了，你只要想自驾出行，什么交通工具无所谓，把交流电关上，不用的时候把它关上。这个直流电也是打开的吗？哦，你在用冰箱是吧？好了。啊，这出了。能看到，这个老哥动手能力很好。热水箱啊，自己做了一个配电，这个控制面板。热水箱的水位有热水箱。啊，有热水箱，有冷水吧？对，热水、冷水、水位。那是温度。然后我前面改了这个。这2个开关是控制什么呢？这个是24伏的开关。啊，24伏这个12伏的开关。12伏开关啊，你看。过来2路电。多棒！你看，我说但凡有点动手能力啊，都想自己弄。我个线搁这跑过来了。哎，这是个洗澡用是吧？洗澡你看我对，看到了。跟家里那一样。看到了，一样的，太棒了！他这样，他開到任何地方，他心里不慌了。对，行，不錯，這個行車充電弄好了。河南哪個地方？商丘是吧？這近200多公里吧？160公里。我的天，那太近了，就是我們就相當於鄰居，在這邊好好玩玩。啊，不要謝了，下回我到你那請客就行了。好，我幫你看一看啊。